欢迎来到老司机探案。今天早上6点左右，老司机侦探来到海边散步，发现海边停着一艘船。老司机侦探感到十分的好奇，现在是退潮的时间，怎么会有一艘船停在这里呢？于是老司机侦探走上前喊了几声，并没有人回应老司机侦探。于是老司机侦探小心翼翼地走到了船上，船上没有人，于是他来到了船舱里面。船舱里面即使是白天也十分的昏暗，他发现船长兔小弟死在了船舱里，胸口插着一把刀，手里还死死地握着一张残缺的地图。一旁有一个燃烧了一半的蜡烛，而且燃烧的地方非常的平整。老司机侦探意识到这是一桩谋杀案，于是立刻通知了郎警官。郎警官很快便来了，问道：你真是走到哪里哪里就有命案发生啊。老司机侦探道：说正经的。郎警官道：那你有什么发现吗？老司机侦探道：这是你们警察的事情吧，不过看样子似乎是凶手想要抢兔小弟的这个地图，我感觉像是藏宝图，但是因为紧张漏掉了这一块，有可能是初犯，或许会留下什么痕迹。郎警官道：时间呢？既然点了蜡烛应该是晚上吧。老司机侦探道：船舱里白天也很暗，不一定是晚上，但是你还真猜对了，案发时间应该是在昨天晚上6点左右。那么聪明的你们知道老司机侦探是如何确定的吗？答案5秒后揭晓。因为蜡烛上端是平的，但是如果在涨潮或者是落潮的时候蜡烛燃烧着，因为船体晃动不可能是平的，所以一定是在上一次退潮的时候做的案，而每一次潮起潮落间隔为6个小时，以此便可以推测出时间。晚上郎警官在街上遇到一个走失的小孩，郎警官上前想要去帮助他，可是这时出来了郎警官不认识的女警官。女警官说能帮助小孩回家，让小孩跟着漂亮的女警官。这时小孩不知道该跟谁走，你知道他该跟谁走吗？上期答案狗泡泡，因为金钱掉下去不会死，而狗会。